和尚，我怎么样才能打败你呀？我跟你说话呢！你聋子吗？你哑巴呢？拆笼子的时候你在想什么？破茅房也能叫死啊？ 你眼中一直保护的是什么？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。我救你的时候，你拼命保护的是什么？救我！杨勇，杨勇，杨勇！生亦何患，死亦何苦啊？愿断一切恶，愿修一切善。 所作所为，今日必还。人不向善，天难佑。慈悲不助，自觉人。 大师，给朕取一法号吧。皇恩浩荡，佛法自然。你的法号就叫浩然吧。这名字听着亲切啊。